大家好，这个是我们今年的新的商棒在这边。好，那现在我播的这段声音是我们艺术家的作品。好，那大家可以感受到，它声音会更加有包袱感，因为我们现在的今年的商棒，我们有所谓的后环绕。哦，所以大家左后方跟右后方都有所谓的后环绕的喇叭，而且是无线的，或者要插电都可以。AI 音效校正 Pro 的技术，我们可以让你在摆放的时候，可以不用说，因为每个人家里环境不一样，我们不一定每个人家里都可以很好的去摆放。那透过 APP 我们校正之后，我们可以更接近你完美摆位的一个音效表现。所以我们让大家听一下哦，如果我们现在用的是，我们现在播一下那个杜比世界的测试片，让大家听一下这个感觉。Dolby Vision is cinema HDR that brings TV to life with dramatic imaging, astonishing brightness, color, contrast. Dolby Atmos puts you inside the action with bigger, more encompassing sound that fills your room, even overhead. Now, experience the power of Dolby Vision and Dolby Atmos.